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一部叫做《棺木》的恐怖电影。在泰国有一个古老的传说，就是人躺在棺材里就可以躲避死神，从而获得新生。这个躺棺仪式很受人们的推崇。本片的男主为了救自己重病的未婚妻，决定尝试一下这个办法。一天，男主来到了躺棺仪式的举办地方，并躺在了棺木里。可男主没想到棺材被封上了，一个女鬼慢慢的朝着男主不断爬过来。男主吓了一跳，拼命挣脱开棺材跑出去了。跑出去的男主追着一个白衣女子不断跑着，眼看马上就要追上了，男主却被一股力量拉走了。画面一转，来到了医院里。原来男主在躺棺仪式中晕了过去。令男主惊讶的是，未婚妻的病真的好了，两人如胶似漆，日子过得有滋有味。一天，男主和未婚妻游玩时，那个女鬼又出现了，甚至想要杀死未婚妻，所幸并没有出什么大事。男主越想越不对劲，他在和朋友的交谈中突然想到了躺棺仪式中自己看到的那栋房子，并且通过网络在现实生活中找到了他。当天晚上，男主就去了屋子里查看，没想到那里面全是棺材。原来那里是一个停尸房，男主在里面发现了自己的前女友，他抱着一个小孩子，可是突然小孩子自燃起来，前女友也带着烧伤的脸向男主爬过来。慌乱之中，男主碰歪了箱子，并被箱子砸中，幸好看门的大爷及时赶到救了他，并和他坐在一起谈心。另一边，未婚妻从噩梦中醒来，顺着男主电脑上这个屋子的地址就找了过来，不料却被前女友捉弄了，还好男主和大爷救了他。男主询问大爷有没有什么解决方法，大爷说只要再进行一次躺棺仪式就行了。男主于是又参加了一次躺棺仪式，这次他见到了自己的前女友，两人交谈一番后各自离开。画面一转，来到五年后，女主在健身房健身时听到了关于躺棺仪式的传说。此时的女主被癌症缠身，便抱着试一试的心态参加了。棺材盖上后，女主仿佛看见了自己身上的癌细胞，还看到了一起奇怪的车祸。仪式结束后，在回家的路上，女主突然出了车祸，不过虽然车毁了，女主却活了下来。女主醒来后看到了自己的闺蜜，医生告诉他们女主的身体只是皮外伤，身上的癌细胞也消失了。女主很惊讶，难道躺棺仪式成功了吗？回到闺蜜家的女主太累了，就躺在床上睡了过去。醒来后就看到了自己的男朋友，就在两人甜甜蜜蜜时，女主却接到了男朋友车祸去世的消息。女主不信邪，找来自己闺蜜看，闺蜜却说屋子里一个人都没有，女主只能相信男友已经去世了。随后在参加男友的葬礼时看到了男友的鬼魂，她吓了一大跳。为了解决问题，在闺蜜的帮助下找到了一个男人，并通过这个男人找到了男主。此时男主的前女友带着孩子走了，未婚妻也在几年前因病去世了，只有男主孤身一人。男主告诉女主，再进行一次躺棺仪式就是让事情回归本来的样子，但离开的人却不会再回来。女主后来便又参加了一次躺棺仪式，在棺材里她和男友拥抱在一起，没多久癌症又回到了女主的身上，可男友再也没有出现过。全片结束。本片是一部亚洲合力制作的恐怖片，泰国的导演，韩国的投资，香港的演员莫文蔚，是大家齐心合力制作一部电影。英语对白巧妙地弥合了各国团队之间的学习，国际化的语言必然也为棺木带来更国际化的市场，值得一看。